就是说这个我们看到这一张，其实就是我们去 Blue Energy 哈，那它就在位于矽谷，那这个就是 KR， 就是他们的这个总裁，他是一个印度裔的美国人，然后当时去参与了 NASA 的火星计划，所以把最先进的科技都运用在那里。当然那次火星计划没有成功。但是他们就把这个相关的技术呢，整个技转出来，然后透过学术跟这个产业的合作，成立了这家公司。那这家公司呢，大量的引用了台湾人，好让这个台湾的这些高科技的人才呢，然后进入到 Blue Energy。然后他们的目的呢，就是利用台湾在整个制造业中间的这些隐形冠军，大量的运用在他们的这样的一个技术上面。所以呢，他们现在已经可以发展到什么样的情况呢？他们现在可以发展到的就是刚才董事长讲的那一段。好，那一段是什么呢？就是说它可以制作成透过甲烷、透过氢气，或者是透过现在像中油最擅长的天然气，直接经过他们的管线之后呢，进入到他们的这个专利的机器，然后不经过燃烧的方式，直接成为蓝氢。也就是说呢，现在他们这种定制型的这个燃料电池 SOFC， 它可以呢从小到可能一个这个加气站，然后大到呢就是以整个饭店、社区、工业区、厂区，通通可以做使用。那他们的这个做法呢，他们甚至受到白宫很大的重视，所以很多白宫退役下来的这些官员呢，他们都积极的在进行各方面的对话，然后呢来进行希望相关的合作。那诚如我跟大家分享的，就诚如刚刚社长所说的，他们现在在亚洲地区合作最多的国家就是韩国，因为韩国呢政府的大力支持，所以让 Blue Energy 呢就全力往韩国来去做投资。那我们觉得很可喜的是，目前在台湾8月份，他们家即将跟第一个电子厂来进行相关的合作。那我稍微回顾一下。其实我在2012年当选立委的开始去研究这个氢能，然后呢，在小英总统2016年要当选以前，其实我们就有跟当时的林权院长来进行简报。然后呢，林权院长还没上任，他呢是小英智库的召集人。然后呢，小英总统当选之后呢，就真的请何美月这个部长就召集了一整团，然后那时候也包括中油，我们就好好的去日本看当时日本走的是比韩国快。然后看完了回来了以后呢，我觉得虽然大家都觉得这实在是一个未来，对，但是太远了。所以呢，当时就决定先把所有国家的力气全部投入风力发电。那这件事情当然有点可惜。好，那不过我会觉得就是说，当时我们已经错过第一次机会，所以当时的日本就把所有的技术往哪里走呢？中国，跟中国合作。对，好，那因为那个时候的中国还没有被大家所整个逆转的对他们的看待，然后中国呢，结果积极的发展了氢能以后呢，他们做了一件错误的决定。他把氢能导向军事用途去了，然后所以呢，当美国人发现说他做出了第一台用氢能所做的无人机，可以飞得更远、飞得更安静、更有威胁性的时候，那美国就给日本压力，说你必须暂停跟这个中国在战略上的氢能合作。那所以呢，就如同刚才您在节目一开始所讲的，台湾的机会，就是因为整个中国自己走了回头路，所以中美贸易战、美中贸易战开打之后，台湾的机会不是只有半导体，台湾的机会就在绿能产业，尤其氢能产业重新被重视。所以我们刚刚离开的这个台湾的陆贞仪澳洲驻台代表，他就告诉我，他说他来到台湾的最重要任务就是怎么样促成台湾、日本、澳洲在氢能的战略合作。我要讲很粗俗的两件事。右手是钱，左手是法律，这样子，这两件事情出2个重拳出去，产业就起来了。怎么说呢？钱的部分就是补贴、补贴再补贴。当时我们在推动光电，后来在推动风电，为什么大家愿意全力投入？不管是海外的这些资金，国内的这些业者，就是有钱啊。大家会认为说有钱代表政府重视，你决定要冲了。那所以这种情形之下，我觉得只要拿对风电、光电一半的力气。投入氢能就可以了。对，其实国外不仅是国外Blue Energy，我们台湾的业者，从刚才董事长讲的制氢，然后储运到应用，其实大家都 ready 了。然后我举个例子来讲，台积电其实不只是我们石化工业台积电是我们所做半导体里面必然一定要利用氢，然后在它的制程里面，而它的氢里面呢也会有大量的那个废氢产出来。然后我们台湾的业者现在已经可以做到什么程度呢？他已经可以做到说，跟台积电合作，你所有的废氢，我可以帮你纯化，然后90%以上继续成为纯氢，继续利用。那但是如果我们的这个钱没有到位，那台积电说，那我就自己当做我买纯氢，来回生再生水嘛。那但是如果他有这个补助，把它视为就是蓝氢。然后，而且蓝氢可以在再生能源里面解放来使用，要不然现在都只能用绿氢，那绿氢真的比较少嘛。对，那又有刚刚讲运输的问题，
那可是如果台积电每天源源不绝的蓝氢可以被产生出来，对，那另外一个政策就是说，我举最近我们交通部在我们催促之下，终于要开始推出交通示范计划。对，那交通示范计划里面，它目前暂定看起来会朝高雄可能2条路线，大家看地方政府、中央政府合作。那所以现在讲我没有办法记，像南韩现在电动这个用氢的巴士大概有281台了哈。台湾现在业者啊，你看那个首都客运，他就讲说，现在他当然加氢站一台公车20坪加氢站可能在就是30坪30坪那个空间。寸土寸金很难搞了哈，是，所以这个就是说，现在我们本身有自己的困难嘛，这个到底怎么解决？那我们就以这个客运为例好了，客运现在国内有彩英自己也会做，对，那听说不管是联华、中兴电工，听说也有做的能力了啦，然后呢，那国外的话，你说像 Toyota 他们还有一些欧洲、美国的国家也都有的可以进口，所以车子不是问题，对，现在问题就是说呢，以首都客运为例，我们现在只全部孤注一掷在锂电池车，对，然后呢，锂电池车它基本上也有未来。你看，第一个首都客运的老板就跟我说，怕开到一半嘛，没会有焦虑，对不对？对。然后第二个我的厂区本来是这么大，对，你要充电的地方要占很大的空间呢。然后第二个充电要充很久，对。然后所以就变成是说，你2030年要求我们全电动化，对。以刚刚讲，安内瓦减价不要多，对。然后可是氢能的，就像刚董事长讲，他说5到10分钟，就充满了。而且它可以续航力又这么远，跟加油其实已经差不多，所以这真的值得投资。可是我就马上发现一个问题，才试办2条道路，那首都客运就试不到了啦，因为它是在台北的。然后第二个，有很多的业者认为说，那如果我们可以在港区也是个污染很重的地方，如果我们从工业区到港区的这个道路也可以来试办，垃圾车也可以来试办，可不可以这么做呢？现在这个氢燃料电池垃圾车对你刚才讲垃圾车，现在美国也在推这个，而且看起来速度蛮快的。对，所以我才会建议，就是说政府可不可以大刀阔斧，但有点慢啊。对，所以就要被禁顶爱紧啊。我们要超英赶美的话我们的钱要 ready。那我觉得这绝对很划算。对，因为我们的那个风电，其中有一家业者，他就私下跟我说，他准备要去标的下一个标，对，他就要跟政府提案，他其中1台风机。他要全部拿来发绿氢，对，然后呢，因为他也想要吃这个市场，他想要率先进场，告诉你说不用从澳洲来，不用从日本来，我们台湾自己的风电就可以产绿氢，好，那运送就更方便嘛。所以我做一个小小的结论，就是说，我认为政府现在已经很感谢的是，放到国家的路径图，对，很棒的是中油已经当领头人在冲，可是我要告诉大家所有的国内外的业者等在那边，就是看你政府愿不愿意，对，把这个蓝氢也视为绿氢，对，能不能给他一个价格？好，没有价格也没关系，可不可以给他一个权重？对，好，就是说，这个东西可以排碳做多少贡献，那也就可以换成价格了嘛。好，那这种情形之下，这一些业者就会全力的投入，不管是国内的产业投入，还是国外的母公司投资，那这一点我觉得政府做的还不够。好。现在在离岸风力发电的产业上其实你可以看到，从2016年小英总统开始一声令下，大家认同政策跳进去的人，我说现在都不得了你知道什么银豹能源深威能源宏德能源他们股价都100块100块以上的时候，你知道2016年他们投资的时候10块钱现在到100大概10倍这个10倍大家可以想见，这个很短的时间从2016到现在也不过8年的时间，但是8年创造的价值那个是几倍的暴增所以我想，如果氢能未来国家政策产业放在这个地方，我相信像这张图里面台湾已经非常多前仆后继的业者，那么大家专门找机会了，这个很可能是台湾未来一个很重要的机会点。